唯一有这个中医科的那个医院，所以就是大家如果有这个需要的话，欢迎大家来阳大中医科来做一个咨询和治疗，因为三伏贴这个治疗呢，其实对一些过敏性鼻炎、气喘，和慢性支气管炎、慢性阻塞性肺病，都有一些不错的帮忙，或者是说冬天到了就是全身筋骨酸痛的病人，或者是到了冬天就觉得全身不舒服的病人，身体比较虚寒性的，就蛮适合来做这个三伏贴的治疗。的药物，刺激性比较强，所以对于第一种孕妇，然后还有第二种2岁以下的小朋友，都比较不适合，因为他们的体质可能没有办法承受这么辛温燥烈的药物去做敷贴。那第3种就是，如果你是在急性感染期，譬如说你正在发烧、正在感冒，鼻子都是黄鼻涕、都是黄痰，那喉咙痛这类的急性感染期的病患，也比较不适合在当下做穴位三伏贴的动作。那等到这个急性感染期比较过了之后再来做比较合适。主要就是在7到8月之间去做一个敷贴。那我们主要的敷贴的病人有上呼吸道毛病的，譬如说过敏性鼻炎、气喘，还有一些慢性支气管炎、慢性肺病、阻塞性肺病这类的毛病，或者是说一些毛病到了冬天就容易发作，譬如说皮肤酸痛，到寒天的时阵就鼻身躯、干口这种的毛病，比较虚冷型的体质，都可以来考虑做我们这个三伏贴的治疗。那我们三伏贴治疗的这个药物是哪些药物呢？我们古方里面就是前面这4样：白芥子、细辛、甘穗、盐胡索，我们去把它打成生粉，然后古方里面是用生姜汁改勾勾变成一个药丸，然后涂在我们的穴位上面。那我们中医科呢，因为考虑到这个宜兰它潮湿啊，太落雨啦，所以我们多添增了这个海芙蓉。海芙蓉这个是比较驱风湿的辛温驱风湿的药物。那另外，因为考量到现代人的皮肤比较脆弱一点，所以古方是用生姜汁去调这些药，我们改做干姜打粉去调这些药物，让我们的上呼吸道的过敏的问题的话，我们会贴在大椎，帮我拿一下这个。医生会先这个做化剂，我们这个大椎穴，大椎穴在这个，第七椎、颈椎第7椎下面这里，然后接下来肺腧，1、2、3，肺腧就是我们的胸椎旁开1.5寸的位置，肺腧。我们都是会贴双侧的然后膏肓穴就是我们的第四胸椎旁开3寸的位置。好，然后我们医生化剂完之后呢，我们会请护理师来帮我们做这个药饼的敷贴。这个药饼就是我们刚才这些药物把它打做生粉。把它打做生粉，然后用蒸馏水调敷出来做成的药饼。我们就这样子放上去之后，要压吗？不用，就这样子贴着，贴好。